我也有宠物，所以我不能沉默。网友在驿站看到一个来自六安的快递，一个鼓鼓囊囊的蛇皮袋躺在角落，地上还凝着暗红的血渍。凑近一看，一截僵硬的小狗爪子露在外面。万万没想到，这看似普通的快递里藏着一条正在凋零的生命。小狗被胶带一圈圈缠得严严实实，连呼吸的缝隙都没留，像被丢弃的垃圾一样封在袋子里。难以想象它在颠簸的运输路上是怎样在黑暗中挣扎、窒息，最后没了动静。更气人的是，还有人想模糊焦点，说这是羊腿。狗爪和羊腿的区别，但凡有点常识都能看出来。这种自欺欺人的说法，简直是在践踏大家的良知。而且更可怕的是，活体和普通快递混装，动物的排泄物、血迹会滋生多少细菌？要是旁边是食品、衣物，谁来保障其他买家的安全？现在快递规矩明明那么严，化妆品、电池都要严格检查，怎么这么明显的活体包裹就能一路绿灯过安检被揽收，直到驿站才被发现？这背后，卖家为了赚钱漠视生命，平台放任活体交易，快递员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但凡有一个环节守住底线，都不会酿成这样的悲剧。从之前的宠物盲盒到现在的木乃伊式打包，活体运输的悲剧总在重演。这些小狗不是没有温度的货物，它们是会疼、会害怕的鲜活生命啊！真心希望大家能多关注这件事儿，让更多人看到这种残忍的行为，也盼着相关规定能真正落地，别再让无辜的小动物为人类的自私和冷漠买单了。这样的悲剧真的该停一停了。